在一个美丽的村庄里，住着一只名叫咪咪的小花猫。咪咪活泼可爱，对周围的一切都充满了好奇。它最喜欢的事情之一就是听妈妈讲故事，尤其是关于钓鱼的故事。每当听到鱼儿在水中游动的情景，咪咪总是充满了向往。一天清晨，阳光明媚，微风拂面，咪咪决定去尝试钓鱼。它准备了一根小鱼竿，带上一个小桶，兴冲冲地向村外的小河走去。小河静静地流淌，河水清澈见底，鱼儿在水中欢快地游来游去。咪咪找到了一棵大树下的阴凉处，学着妈妈以前教的样子，把鱼线抛入水中，耐心地等待着。刚开始，咪咪非常专心，目不转睛地盯着水面，希望能看到鱼儿上钩的迹象。然而，时间一分一秒地过去，水面依旧平静，没有任何动静。咪咪开始有些不耐烦了。就在这时，一只美丽的蜻蜓飞过来，在它的鱼竿上停留。蜻蜓那透明的翅膀在阳光下闪闪发光，吸引了咪咪的注意力。它放下鱼竿，轻手轻脚地想去捉那只蜻蜓，但蜻蜓轻盈地飞走了。咪咪扑了个空，回到鱼竿旁，咪咪发现鱼线还是静静地垂在水中，依然没有鱼儿上钩。它重新坐下，继续等待。不久，一只五彩斑斓的蝴蝶飞过来，在它面前翩翩起舞。蝴蝶那美丽的翅膀让咪咪看得入了迷，它再次放下鱼竿，追逐起蝴蝶来。可是蝴蝶飞得太快，咪咪怎么也抓不到。就这样，咪咪一会儿捉蜻蜓，一会儿追蝴蝶，始终没有专心钓鱼。直到太阳西斜，咪咪的鱼桶里还是空空如也，它感到有些沮丧，心想，为什么我钓不到鱼呢？这时，咪咪想起了妈妈曾经对她说过的话，做事情要一心一意，不能三心二意。她意识到自己今天总是被周围的事物分心，没有专注于钓鱼，所以才一无所获。第二天，咪咪决定再去尝试一次。这次，她告诉自己，无论发生什么，都要专心钓鱼。她再次来到小河边，选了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抛下鱼线，静静地等待。期间，蜻蜓飞来了，蝴蝶也来了，但咪咪只是微笑着看着它们，始终没有离开自己的位置。终于，水面泛起了涟漪，鱼线开始抖动。咪咪感到一阵激动，她稳住心神，轻轻提起鱼竿，一条活蹦乱跳的小鱼被它钓了上来。咪咪高兴极了，把小鱼放进桶里，继续钓鱼。这一天，咪咪钓到了好几条鱼，她明白了专心致志的重要性。从那以后，咪咪在做任何事情时都学会了专心，她的生活也变得更加充实和快乐。